用力喂！我没力气了。哎，用力用力！我挖不下去。哎，不要挖那么大嘛，挖太大了，等一下你怎么扛？有点伤到了。哎，让我来。天高地厚还在这儿，根本没把我放在眼里。我让马虎。上火车，来呀！我操！ I keep stressing my mind. I look for peace, but see I don't attain. I need for keeps the silly game we play. Now look at this. I try to run, but see I'm not that fast. I think the first, but surely finish last. 大威天龙，世尊地大，我惹诸佛，我惹蛤蟆，飞龙在天。好了，终于搬出来了。这里后面一大堆，看到没有？等一下啊，还要搬下山。搬下山的过程当中呢，更加累，因为呢，又要走下山，又要走上山，啊。好，等一下我们再拍回家的路程啊。
好了，装好车了，这个天也马上下雨了。开着这个烂摩托，这个是钥匙啊。哎呦，现在下雨了，这个钥匙呢是放在这里了，等一下就踩它就行了。哦呦。好了，现在回到家了，看一下我这个身体都是泥，是吧？很辛苦很累的。现在呢下车啊，今晚呢还是明天吧，再拉一点泥回来，再种到我这个庄园这里啊。好，我们下期拜拜。